今天谁是大来宾的单元，我们很荣幸的邀请到李殿华大哥来到听见生命力的节目，跟听众朋友分享他以同为轮椅族的同理心，30年来成为全台第一人的轮椅维修师。他参与国家政策会议，协助厂商设计轮椅，引进国外多项的功能辅具，创立协会来辅导脊椎损伤者走出生命的幽谷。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还有2位主持人好。李殿华大哥好。李殿华大哥他是中华民国脊椎损伤联合会的前理事，那他也是脊椎损伤协会的发起人，同时也是联合会的创始人，而且目前是伊甸台湾福康辅具服务中心的顾问，以及台北店的店长。像我们长期以来20-30年了，李殿华大哥在辅具的部分，他是帮我们身障朋友解决相当多的问题。对，的确哦，当时李殿华大哥是在30岁那一年一个意外造成了现在这样的一个状况。李殿华大哥他就是想说，身为一样行动不方便轮椅族的人，他是凭着这样的一个同理心呢，所以他这30年来你知道吗，他是全台第一人哦，他是轮椅的那个维修师。真的，我们放眼全世界，我们几乎也没有看到能够在轮椅上去为其他的身障朋友做维修。李殿华大哥他是极重度的身障朋友哦，是确实很多的不方便。那李殿华大哥，您是当时意外的一些状况，是不是也可以跟我们听众朋友来分享一下呢？好的，我在30岁那一年的时候因为在帮家里面弄电视的天线，跑到4楼的阳台，一个不小心从4楼掉到1楼，4楼掉1楼那造成我的颈脊髓的第4节整个骨头都碎掉了。是在受伤之前的时候，刚好30岁是一个人生最黄金的一个时代，30而立啊。所以那个时候也准备好好的要创业什么把自己未来一些人生的规划都把它安排好了。我们那时候中国人有一句话就是说你30而立。我希望说我最早马上是5子登科，妻子、儿子、银子、车子、房子都要。所以那个时候趁年轻的我想说这是最好打拼的时候，不趁着这个时候，那以后可能会错过这个机会。对，所以那个时候也说真的也蛮勤劳的啦。对，白天上班晚上也上班，是。结果没想到这一场的意外把我整个的人生重新开始改变了是。一般人可能会认为说这可能是未来的日子都是很灰暗的的确。可是我说真的走出来之后，我慢慢发现你知道，我要感谢老天爷他也帮我创造另外一个人生。是我3岁之前我是个彩色人生，3岁之后我只是经过了2年左右一个灰暗的时代一个调试期。2年之后我发现我人还是彩色，而且比以前的30年是更艳丽。这时候我真的要感谢老天爷给我再一次为人的机会。当时所有的日常生活都是要靠妈妈就是开着杂货店来照顾是不是也可以跟我们谈谈关于家里的这个部分呢？受伤之后的这个过程呢？是我当时受伤的时候可以说全身的瘫痪连自己要喝杯水或者是这样翻个身上个厕所我都没有办法做得到。对，那这个时候很自然就给妈妈切回老家去了靠着妈妈开了一个小杂货铺来养那时候大女儿6岁是还有一个小女儿才2岁还不到，2岁还不到，又本身又是有脑性麻痹脑性麻痹的朋友，对我来讲这个未来的日子我不知道怎么去度是又对一个母亲的一个老人家，他已经辛苦了30年把我养大了。对啊他现在要拖一个老迈的身躯要来养我自己心里那个不知道怎么去想的啦。对很自然会有一些比较一些那个很想不开的一些念头那可是后来经过几次的一些那个自残都没有成功。这个就是你知道我第一个想说可能老天爷要留你下来有任务。对，所以还把我这条命还留着好吧，那就好好珍惜我的生命。而且想到说女儿还那么小在我受伤将近6个月左右时间，我的妻子就离开我走了。是那这个时候女儿又没有妈妈。对，如果说父亲在想不开始在寻短的话，他又失去一个父亲的，对我们来讲这是父母亲一个最基本的义务你都没有去尽
你把这个小孩生下来在这个世界上反而是害了他，这不是一个为人父母的基本的一个责任。好，所以想到说我还有我的责任是未来人生也要给女儿在成长过程里面让她能够不要有自卑的感觉。她父亲虽然是全身瘫痪了，可是一样是活得很好在这一段时间的过程里面后来女儿在学校里面老师也真的跟她讲，就说你看你的父亲你知道全身瘫痪了，可是他活得比我们正常人孩子的快乐，或者你要以你的父亲为荣。也确实我女儿也真的是在从小过程里面她没有这个自卑感的这个阴影，这是我很欣慰的一件事情。也谢谢老师给她这样的鼓励那你电话大哥是因为褥疮的关系，所以也截掉了一条腿嘛是，但是你引进了这个糖尿朋友的气垫座，对这个部分是不是也可以跟我们听众朋友们分享一下呢？是，我从72年我受伤之后是那个褥疮就一直跟着我我虽然再怎么样的小心提防它注意它可这个褥疮好像永远你知道甩脱不掉。后来我去了解了一下我才知道我们国内几乎所有的脊椎损伤的朋友们这个的问题都一直跟着他们。对啊，大家都会有一个病炎还有一个就是尿路感染的这个问题。没错这是脊椎损伤的两大杀手。对所以后来你知道我虽然再怎么小心可是到最后75年的时候我还是因为褥疮整个左大腿从髋关节整个拿掉了那个时候等于算是死马当活马医啦因为那时候因为伤口而造成了败血症骨髓炎医院已经宣布说我这不拿掉的话是完全没有存活的人的机会。拿掉的话如果说情况好的话我或许还有30%的存活机会所以那个时候我也就想想反正已经下半辈子也不能走路了，把腿拿掉对我来讲可能会减轻我的重量对我来讲未尝不是一件好事，命又可以捡回来，还总是有30%的存活几率所以很自然就赌了这个时候可能也是跟宗教的信仰有关系吧因为那个时候医生也是跟我讲你我们尽人事了那怎么样听天命，你可能你有什么信仰就求告你的那的信仰主宰者对，很自然进了手术房以后我还是在半昏迷的状态进去了结果手术没有多久大腿整个拿掉还没有缝合时我在那个开刀房已经就醒过来了怎么会这么快醒过来对这个太快了而且醒过来的时候感觉身体没有什么不舒服我在想说是不是因为我的祷告求告上帝就是应许了应许所以我是觉得很奇妙的事情所以中间的过程是由不得不让我们不相信冥冥之中自有有一些信仰的主宰没错对啊，那李电话大哥您因着您自身的经验你想说不要让其他人也有相同的不好的遭遇，您去引进 LOHO 的气垫座，当时你会有这个医学的资讯，你知道这个东西可以对我们脊椎损伤朋友或者是久坐的朋友都有帮助。其实我对这个资讯来自于医院的医师，早期台大复健科一个陈秋芬陈医师他把这个讯息告诉我之后我在台湾买不到，在台湾我那个时候能够尝试再有名的东西价钱即使再贵我都会去尝试使用这些坐垫，可是换来到最后我愿意做白老鼠，可是它没有效果对，所以弄到最后我自己的屁股真的是好像越来越糟糕了可是我不敢再让它再恶化，因为我左腿已经只有一条可能有第二条再来就是右条可能就是真的那个命可能都会没有，都有可能会没有所以后来就到美国去找了以后我买回来了我发现我做了半年我的褥疮真的不再发生了这么好而且连屁股那个皮肤都不曾压红，所以我就开始很相信这个东西确实对我们脊椎损伤朋友们有很大的帮助对，这减压功能真的是非常的好，真的以前我不知道这个产品在国外它已经有20几年历史了，就专门为脊椎损伤朋友们而设计的一个产品了那只是我们早期的台湾的复健医学不是那么发达，很多的资讯都很封闭所以后来你知道我就是很自然的就买了几个帮我们脊椎损伤朋友们买了一些就后来发现几乎每一个使用过的都有这样子的效果出来
所以后来讲，既然这么好的东西能够帮助脊椎损伤朋友们在这个压创这一方面的问题要处理掉，为什么不给它大量的引进来台湾那第一个价格不会那么贵，是啊，对啊。那第二个，它价钱虽然不便宜，这个政府应该要协助我们来做这一块，因为一个褥疮的产生会造成很多的医疗方面资源的浪费，对，而且病人本身他的身心都受那个受伤很难过，而且可能有个工作，因为是这样子，你的工作可能要停顿下来，就没办法做工作，对的，而且医疗的时间可能最少2个月的时间，对，浪费这些资源太多了啦。是，所以后来我们引进来台湾之后，也要求政府这边能够给予这一个项目的一个补助。对，后来那个时候过了1年以后，内政部这边总算通过了，答应说给予我们这一方面这个项目的补助。是所以因为这个补助开放了之后，对全国的脊椎损伤朋友们呢，这是很大的一个福音，很大的福音，没错。所以后来我认为说，好像脊椎损伤朋友们的需要的东西还蛮多的，只是因为资讯的缺乏，没有人提供给他们。所以我那个时候对这个方面我就开始非常有兴趣，所以我会经常去找寻国外有什么很好的东西能够协助脊椎损伤朋友们在复健方面、日常生活方面对他工作方面有很大的帮助的一些东西，就慢慢去找，慢慢去注意这些的资讯。后来也发现，其实我们国内很多的那个技术是不错的。以轮椅来讲，它很好的技术，可是问题我们国内的朋友们却不能享用。对，好像外销很多，都是外销，因为他们很担心说内销很快被你的国内的仿造出来了啦。对，所以后来我们也朝这一方面，先帮我们脊椎损伤的朋友们现在开始设计这一类的特制轮椅的辅具了。同时我们也来争取政府给予这个项目的一个补助，所以真的很幸运，我们又通过了，又得到政府真的应许了也给予这一方面的补助。对我们脊椎损伤朋友们来讲帮助好大。后来在很短的时间内，我们很多的朋友们就这样走出来，回到社会上，回到社会上，没错。我就觉得说这是政府的一个德政对，所以我们也蛮高兴的。那李定华大哥能够引进这样子，真的是造福。李定华大哥他是早期的脊椎损伤者，我说我们脊椎损伤的前辈真的是非常的让人家感动为什么？他们都是身先士卒来试验，另外他们也集合他们的力量，然后一起来为我们之后的脊椎损伤的朋友来创造福利。譬如说身心障碍保护法也是后来有通过嘛以前是叫残障福利法，对。那我算是很幸运，刚好在这个时代里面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那个时候你知道很多的身障团体已经面临到说政府对这一方面身障的福利不足，没错。那我们那个时候我自己本身跟我们一些早期一些脊椎损伤的朋友们也能够走出这个社会来，那我们也认为说我们走出来可能是因为我们的运气好，我们可能因为我们周遭的环境或者是人际关系帮助我们提早走出来。可是还有那么多的朋友们走不出来，没错。所以我们就结合了几位这个早期脊椎损伤的一些的前辈们，在台大医院的号召下借用他的场地，我们开始成立了全国最早的一个脊椎损伤者联谊会。可是没有想到说在短短的几个月时间，一下从几个人一下暴增到700-800个人，对，700-800人，对。所以后来人数多了，给我们一种感觉给我们当初那几位脊椎损伤的前辈们就是说我们有一个义务要来把这个脊椎损伤的一些的那个问题找出来，对，如何来协助他们走出家里面没错。还有就是寻求医疗方面，因为医疗这一部分一直对脊椎损伤来讲算是非常的陌生，没错很多人往往不知道什么叫做脊椎损伤，没错。所以我们也认为说，我们对这个社会的教育也是有一个义务，所以说不管是在医疗方面社会方面对我们自己的会员本身会员的家属是不是对，我们都有这个责任，有这个义务，是所以很自然我们那个时候成立一个正式的一个社团出来了。这个时候所以说我们也跟医院里面做了很多的医学方面的研究探讨因为
你借着辅具，那个只是一个治标，不是本。没错啊，我们是希望说他们能够的脊椎损伤之后，我们产生的一些的问题，是不是可以提早的预防，或者是以后脊椎损伤之后，我可不可以有很好的医疗的技术能够提供他们治疗？对，就不再会有后续的这些的悲剧继续的延伸下来哈。所以我们很乐意的做一些白老鼠，跟医院他们之间做一些这一方面的研究。对，像我自己本身我就参与很多的研究了。对啊，还算是很高兴的一件事，它都有成果。就像我们比如说我们会有我们知道的电击取经，我们早期跟台大医院这边你知道做这个电击取经的时候，我们知道中国人有个传统观念，无后为大。往往很多脊椎损伤的朋友们，其实他还有生育的功能，只是他不知道如何来处理这些。对，往往有人一受伤之后，好像世界末日到了一样，没办法传宗接代什么，你知道吗？对啊，透过了这些研究之后，你知道，我们现在说是也制造了不少的脊髓宝宝出来。有啊，对啊。所以这个首先我们也要非常感谢台大医院复健科的王延和王教授在这一方面做了一些，他也整个一个研究团队了给我们这脊椎损伤的朋友们有这个福音啊。他真的是帮我们很多，确实很多对啊，在协会的方面，包含了防止脊椎损伤脊椎损伤之后，指导我们说知道我们要睡气垫床知道我们坐起来要做气垫坐。那我们在轮椅的部分可以得到补助，也是有辅具补助标准表嘛后来很多的辅具我们都可以自己家庭不要造成太大的负担。我觉得这对我们延续到我现在，我们都还一直在享受这样子的福利当中。包含了无障碍的环境无障碍环境的部分呢，这个案子其实我们从民国70几年就开始推动了是那个时候在推动的时候，对国内一般民众的观念来讲，他们还很保守。是那个时候你不方便了，你为什么还要出来？你一出来就是处处要麻烦人家。以前人家都这样想。其实早期的整个公共环境很奇怪我们一些身障朋友们一出门就是寸步难行。对，所以造成他们很多不愿意出来。那后来你知道，我们那一段时间你知道，从70几年在推动的时候，发现我们是处处的碰壁，甚至被人家骂，这个都有可是我们不气馁，因为我们觉得说，第一个，我本身我就坐轮椅了，我就要走出来，我有工作，我要到处跑来跑去，我有的人际关系，我有的工作的需求什么这是我的权利，为什么政府该做的却没有给我们呢？对所以我们很自然结合很多的民间的身障团体来共同的来争取这一方面。所以是好不容易到现在，我们这残障福利法改为身心障碍保护法，那现在又改了生权法这些中间的过程里面，我们也一直把一些无障碍设施这一方面的也给它一直摆在里面，而且越改让它更细。那我们同时也要求了内政部营建署必须要订定一些的规范出来。没错，我这个无障碍设施我要怎么做才是符合一个标准的使用，对不对？因为在早期我觉得我们那个时候法通过了，到处都做了，可是却不能用，这是浪费工程。所以后来我们也发现了这些问题原来无障碍环境它是个很专业的一个，对，真的一般在建筑系的学生里面的，他们并没有这一个课程。原来这样。对，所以这也难怪了，很多的建筑师他根本不懂什么叫做无障碍。原来后来慢慢的我们吸收了一些国外的一些比较进步的国家，对他们做了这一部分的一些无障碍的设施什么，对，我们讲到别的国家去取经了，引进来台湾。刚开始说真的，因为大家在实际上都没有任何的经验了，其实人家有这个好的这个法，我们引进来却没有把它的精髓不知道怎么落实，怎么精髓。后来我们大家也发现了，而且在家很多的身障朋友们也有这个反应是做了不能用，形同浪费了，对不对？摆得好看，对啊。我们也发现这个问题，我们又开始参与营建署的一些的设计规范的一些的工作，来讨论该怎么做，配合了那个营建署这个建研所来一起来订定这些的规范。很幸运啊，总算这么多年小有一点成果出来，各位会不会满意？其实还不够，还有太多，只是已经有展现了一些的曙光出来了，有一个好的一步出来，愿意做已经很好，对的，我们要它慢慢变好，还要更好。所以最近这几年，从97年以后，你知道，新的建筑你就一定要做，
是哦，我们就要回过头来是针对以前的既有建筑物这些怎么去协助他们来改善对那政府这一方面可能也是要提供一些很多的一些经费了是那也是营建署这边也要提供一些技术方面的一些指导了啦。是，感恩前辈帮助我们这么多啊。后来也是有节水上的前辈来到我家里，告诉我说你可以使用电动轮椅来出门。那时候我才受到了鼓励说我是可以出门的。那我也很幸运的说，那现在我们就是坐捷运出门就好方便呢真的就无障碍就是完全无障碍的从那个身障法改了以后几乎所有的公共设施你一定要设有这些无障碍的设施是没有的话你没有办法去通过这些对，所以像我们现在你看这么多，以最近来讲这10多年的一些公共设施一些大的营建设施它一定要有这一些可是像我们比台北市的捷运来讲最早初期是规划的时候有只是数量的不足。那比如说我们拿电梯来讲好了早期有一些像台北车站的一些人只有一个电梯不够可是它那么大一个转运站身障朋友要用，提重物的要用，老人家要用，孕妇要用，婴儿车要用，工作人员都要用，大家都要抢着用。对，只有一个电梯，等它一故障的时候，糟糕了，大家都没得用其他人都还好，身障朋友可苦了，怎么办？他可能要到下一站或到另外一才能够搭，对，这个用手推的累死人，这就算了，真的是。如果电动轮椅呢，他电不足，他自认倒霉。对啊所以我们觉得说这样才是不足，可是那个时候因为早期在规划的时候可能想的不够那么完善。对，现在最近这几年一些的工程建设都已经顾虑到这个问题了这也是大家早期的时候在参与一些会议上提出来一些所以让这新的案子能够让它更完整更完备。对啊，真的我们在每年台湾大概脊椎损伤在国内有大概1200位造成脊椎损伤的这种现象在增加。我们之前在10几年前曾经做了这一方面的一个研究调查请那时候好像是台北医学院的学生那个时候他是预估说一年可能会造成1200多个左右的脊椎损伤的新的患者对，早期我们没有地方协会的时候对，全部只有一个团体总会的时候对，我们全省都要跑。后来因为地方自治法的关系啦还有财税的关系它划分了，我们也希望说可以利用各地方就近的资源是来就近的来照顾当地的会员来节省他的朋友们所以我们很自然的辅导各地方协会来把它成立起来所以我们现在目前有25个单位包括我们节省伤研发中心这些有潜能发展中心的一个节省伤福利基金会对，就像25个这一路走下来20几年的时间对，能够让这个团体能够这么完整的确我们也希望说在这一部分除了我们个人的团体也要这样子做是很积极做因为往往我们知道一个脊椎损伤朋友们他可能走不出来就是一个家庭的悲剧，就是一个家庭的悲剧会衍生出来如果他能够走得出来对一个家庭来讲他是又增加一个助力对啊对他个人来讲都有很大一个帮助，都很大的帮助所以我们希望说这个不可忽视走出来它的功能对，还有就是我们也有时也会借着这一些对社会大众做这一方面的宣导。其实损伤朋友们他的平均年龄层在27.7岁，很年轻我就27岁学历都很高，所以我们也会经常到一些校园里面，对，尤其高中生最多了对，就做这一方面宣导校宣，尽量能够防止脊椎损伤的再发生。对，那我们也会到监狱里面，这些更生人我们想说他们出去之后好好去珍惜生命。这个社会上还有很多比他们还惨的人，可是他们走出来了，却这么勇敢的活下来，人生都是那么彩色的对，而且呢，活着走出来，对社会上的贡献也有，所以我们也鼓励这些受刑人。对，我们希望说成为社会人，能够给他注一股清流。是这样，没错。因为教育部有特教周及生命教育周，刚好我们各地的脊椎损伤的各协会就到学校各个中小学、高中甚至监所这边做校宣，避免飙车，还有酒驾，不要滥用毒品，这些方面都来做一个宣导。对现在的新兴学子其实是帮助很大的。
另外李大哥在政策委员的这个部分，像有关我们身障福利法，有关于辅具的部分的补助，还包含了建筑法规，包含了无障碍的部分哈。像您在政府政策委员会的顾问这个部分，你可以谈一谈。是受伤之后，我发现我们自己这些职业损伤族群们都面临一样的同样的问题。第一个，在教育方面，可能还是个学生，对，我们需要说继续把学业完成啊。是，校园里面的一些硬体的障碍太普遍了，没错，所以我们很自然的会参与在教育这一方面的哈。那硬体的改善，它的规范从哪来？还是在于营建署，所以我们很自然也很幸运给那个营建署这边聘为这一部分的委员。像我自己本身已经从事10几年的这个委员了，在营建署，我们也针对说国内的辅具方面，其实我们不是说只有针对脊椎损伤们，对，我们希望所有的身障朋友们，他们各有各的需求，没错。那政府这一部分呢，他可能对这方面不是完全的很了解，可能要透过一些这些身障的团体们，他们的更清楚他们要的是些什么。所以很自然，那个时候政府单位也成立国家客运委员会，是成立一个推动办公室，在全国开放了4个北中南东辅具研发中心。那个时候我自己也很幸运担任里面的国家客运委员会这一部分的辅具审查的委员。因为我们也希望说能够借予参与这些的工作能够让它更落实。更具有实际的效果了哈，也督促各个辅具中心确实能够善尽这些的功能，是把它发挥到很好。透过这些的辅具中心我们希望说不要老是仰赖国外进口的。对啊，我们自己研发太贵了，没错，太贵了。后续的服务也伤脑筋。对啊，没办法服务。我们希望说，由国会这边释放几个这个大专院校或一些医疗院所，能够开发出来这些很实际的一些辅具之后，实际好用，在国内技术转移，对，符合国人的，不错，这些还是有做出来了，很棒，这样子造福很多人。对，对，那我们也希望说，身障朋友们平常要是能够多一些的运动，对，是对他的身体健康会更好，一定有帮助的。对，对。那我们早期身障朋友们要运动，到哪里去运动？谁来带他？之类没有，对不对？不知道，没有。那时候我刚好也很幸运也担任现在体委会的这一方的委员是代表身障团体来参与那我们也很自然就是说，希望能够多争取一些这一方面的补助经费，对然后提供更多的场所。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国内一些身障团体们很多的那个不错的一些选手，是代表我们的那个残障奥运，对啊，这部分都做得不错有拿到金牌银牌的有大有人在。最近这几年我发现我们脊椎损伤族群里面射箭的拿铜牌的金牌的也有都有得到名次的，是这表示说他们还是有他们的能力，他们还是能力这么好。为什么那么少的人？因为第一个平常为了生活有了填饱肚子对啊，一个礼拜工作下他很累了对，他们家再找时间去练这个有困难第一个时间上的允许，第二个他的精神方面体力也是个很大。我们也是很希望说是不是能够多鼓励一些民间的企业来认养这些选手，对不对？让他们没有后顾之忧，能够很专心的因为这些的原因能够带动全国的一些身心障朋友们对这一部分的运动所以那个时候我们成立很多单项委员会，比如说射箭、射击对，游泳这很多呢，竞赛这些都有呢那可是我们在国内还是看的不是那么普遍，因为这就是这一方面的场地的原因，还有推广的一些问题，对，经费来源了对，缺乏教练，这也是个原因，缺乏教练，对所以我就觉得说蛮可惜的。那我们需要说能够持续下去了，是政府对这一部分能够多关心一点，对就在教育方面呢，还有运动方面对。但是以社会福利这一部分来讲因为随着时代的改变，以前的法可能不适用了，对。那我们要针对目前眼前的这些呢，我们要让它更实际的让它落实对，能够让政府帮助这些身障朋友们的精神让它存在不要到时候美其名有帮助可是却没有实质上的帮助，只是空有这个实质比较重要对，我觉得这样不好了那所以很幸运我们也是想参与这些社会福利政策的一些那相对我们的压力也很大
是啊，背后都是很多肾脏你要写评量报告啦，或者是您的想法啦哈，都要提供。那你除了平常在帮忙别人之外，你还要在熬夜啊，来写这些报告。但是一定要写，大哥，因为一定要先做功课，对啊，不然你不能去冤枉人家，人家有做了，你却说没有做，对，在冤枉人家。那我们也了解一下，从什么时候开始有这些案子之后，实际上政府你知道做了多少，它的成果怎么样哈，我们要多去了解，要做一些这个功课一下，看看人家目前国外已经有做了，它的效果怎么样？我们有时候他山之石，我们可以借鉴，对不对？所以我说有的时候哈，就多看看啊，多听听哈，多了解，把一些好的引进来台湾。对啊，有的时候我们台湾有台湾自己的创意的时候，我们也能够把这些好的推到国外去。对啊，对不对？我们不要老是模仿人家了，没错，也可以做一些人很有创意的、更实际的了哈。尤其更符合国人呐，对，自己国内研发的一定是符合国人的。对，所以我说，你看我们职业诊疗朋友们所面临的，其实一般的身心障朋友们也有教育、医疗、社会福利哈。相关的公共环境的哈，是很多哈，我真的是很幸运的，我都有在参与这些，对，压力也很大，真的是因为我要对我们这些身障朋友们一个交代。是听众朋友听到我们李定华大哥他做这么多啊，所以内政部也有颁了身心障碍楷模金鹰奖。他真的是楷模，因为他自己身为就是也是身心障碍者，那有很多的不方便，但是透过自己本身的不方便，然后能够来参与这些，对我们所有的身心障碍的改进之后来帮助我们。没错。真的很棒。要跟听众朋友提到，就是李定华大哥，他本身啊，当时因为轮椅的部分没有人帮忙修，他居然能够无私变成专家。我想说，用心就是专业。李定华大哥不只是专业，而且敬业。是不晓得怎么修的部分啊，李定华大哥你也做了20-30年了。这要是从我开始做轮椅开始讲了是，因为早期我做轮椅，轮椅有问题了，我一定要等厂商来帮我修。对，厂商说1个礼拜、1个月，你就在家老老实实等吧，老老实实等，出不了门了，就上床吧。你如果说你有工作，你的事情都会被耽误，都被耽误了。因为这些原因我真的被耽误很多的事情。是，后来我才想说，这个真有那么困难吗？是啊，难道我们自己使用者没有办法去处理吗？对，所以我那个时候还好，就是说老天爷没把我这脑袋子摔坏掉，基本的一些常识都还有。是。我那个时候唯一能够叫得动是谁？我的大女儿，那时候已经超棒的，7岁了。对，7岁耶，那时候已经7岁了。我会告诉她怎么弄。那小孩子说是他也好玩好奇。螺丝起子吗？还是对螺丝起子。后来也因为这些需要，家里的工具不够了，我到外面去买，带着他一块出去买然后弄。不知不觉一下子，我已经变成一个小型的修理站了，你知道吗？是。本来早期只是修自己轮椅，后来帮脊椎损伤的朋友们来修。对。后来因为太多人了，对啊，这个消息不知道怎么传到外面去了。是啊。后来一些的老人家、中风的朋友都来都跑来找我。那我想说，糟糕，这样怎么办？我女儿还要上学嘞，我要请人呢。对，请人的话，糟糕，这笔开支很自然。我们说羊毛出在羊身上，这个支出一定要收费了。可是有时候是不是你就不忍心？对，因为这些身障朋友们，你知道，有很多人因为长期的医疗的付出，那些本来一些中小康的家庭都变成弱势，经济弱势的一个主题，太普遍。你怎么去跟他收？材料费有时候掏腰包帮他垫了，就算了哈。可是长时间下来说真的，我也没办法负担了。对啊。所以后来还好，在前年的时候伊甸基金会来找我，他们有一个案子想要做那个道路救援，这个道路救援，轮椅要道路救援因为会坏掉，半路坏了就糟糕了。对啊，手推轮椅还好，电动轮椅、电动代步车坏在半路上了，糟糕了。哪个车子能够带你？除了富康巴士，只有富康而已啊。富康巴士你要几天前你要先预约了。这个提案好因为一般我们印象中就是好像汽车才有道路救援，我们轮椅也需要道路救援。轮椅也是一种交通工具啊。没错，那轮椅坏了呢，就找李电华。这是我们脊椎损伤朋友还有一般的身障朋友大家所知道的。是轮椅坏了就找李电华大哥。我记得启峰你的轮椅也是那时候有问题也是找李电华大哥。我的朋友跟我分享他住在内湖晚上的时候那天又下雨，如果是一般的维修工程师就不来了。李电华大哥他只要说会来，他就是会来。
当天他也是用的很晚才回去，没错，他其实是不舍我们的没有轮椅坐出不了门，所以说他的只要答应我们他就会到，很多事情都是搞到3更半夜，我就很担心李调大哥您的身体要搞坏掉。还好老天爷的看顾哈。这是前年一点基金会找我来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案子很好。我们正常的你的机车、汽车或者办公都还有人可以帮道路救援，为什么我们最需要的、最行动最不便的人，却没有人来帮忙做这些事情？没错，有时候找过路人，他想帮也没办法帮，他推也是推一段，没错没错，对不对？所以后来他来找我的时候，我说我当然愿意来。我一个人做，为什么不透过一个团体来做？不是更好？像服务的人更多。所以后来他们又去找台湾富康股份有限公司，就是碧祥公司的子公司。他们愿意砸钱出来投资。因为做这个维修的是说真的，他是赔钱的。对，所以为什么没有人要做？以服务为主了。对啊。那可是我们觉得说，因为满街都是卖辅具的人，钱你们赚走，后续的服务你们要服务都没有，却都没有人。要不然就哪个厂牌把寄回原厂去。对，好长的一段时间你没有辅具可以使，一双腿。那还有一些就是你要等他如果好一点的服务他有派员出来，可是人数有限，可能一个人要服务好多县市，像那个某个大牌整个北区就一个人北区台北县市一直到桃园以北7、8个县市7、8个县市根本忙不过来，完全忙不过来。所以有时候你可能会排到3天4天以后这常有的。要是连续假期更惨了，慢慢等。确实是这样。那像这种情形，你说我们看着我们将心比心我也是坐轮椅的人，万一你知道这个问题发生在我身上，我怎么办？万一呢，现在天气不好，下大雨，我怕我在马路上，我淋雨对，谁来帮我？真的是这样。所以他来讲这个很好，这个案子我要帮忙，我一定要支持他对，所以我这次也要非常感谢的台湾富康股份愿意把这个钱砸出来，做社会公益那也要感谢伊甸基金会，他呢还是为我们的身障朋友们着想，很周到在技术方面他们可能没有，那因为我就累积了20几年的经验，我来协助他们台北先成立了一个辅具服务中心，各种厂牌的我们都可以接受来修你万一真的没有办法马上把你的辅具带回去，我们有另外备用的车子可以让你来先使用，这样子就不会有空窗期。或者我们还有提供租赁的因为你有些可能国外朋友来台湾短期使用，对，短期你没有，你来这边找，可能找到你适合的，对，所以我在想，这个都是我们提供一些给人家刚好有困难的时候能够应急的一些方案所以这个案子我说我很乐意去协助他们做。那我也希望说，在台北是成立了全台湾的第一家，如果做的模式很好，可以让它推动到别的县市，我们希望说各县市都有。就近来帮助这些人，这是说他梦想其实不梦想，我们是希望说我们能够真正身体力行来让他实现，早点的完成这些的计划。真的是这样，给寒冬中的人一件衣裳，给饥饿的人一碗热食，就是雪中送炭，没错，给最需要的人最及时的帮助。是真的，在李定耀大哥身上我看到的就是这一句话。的确，他真的是以自身他的经历就能够更懂得轮椅人士他们这种很急迫的这个心情，透过李电华大哥的一个专业，然后呢他的服务呢也贴近我们轮椅朋友的心，然后来服务我们所有轮椅的朋友，真的是很感恩。那我想其实成功的男人背后是有一位默默支持的女人。那其实李电华大哥他奋斗这30年是女儿一路来扶持着你，那是不是可以跟我们谈一谈你的家人啊，母亲啊，还是女儿呢？其实我的背后不只是我女儿一个人，还有我的妹妹母亲。在我受伤这么多年，最早的时候是妹妹帮助我照顾我的生活起居、清洁卫生，连她结婚的时间都耽误了。后来2年之后是我开始有人请看护，那看护我们只能请短时间的1-2个小时，是那不足的时间呢，大女儿来帮忙，还有妈妈你来帮忙，大小便有时候照顾伤口什么清洁洗肠这些都要做这些事情那所以你知道，往往有人在问我说，因为现在再多大，我都才7、8岁，真的假的？他能够照顾你吗？对啊，我能够帮你换那个伤口吗？当时才7、8岁而已我说真的
这个不是我乱讲哦，在医院里很多的护士医生都知道这个事情呢，对不对？把这些工作都交给我那个女儿来做，真的是天使是因为出事了之后陪在李电话大哥身旁，就是他年仅7岁的大女儿啊，不管是为李电话大哥吃东西啦，或者是盥洗还有清理啊，然后也一直陪伴着他，还有到后来的那个你还教他修轮椅也是一样的，都是经过女儿的经手哈。我想你看有女儿在旁边陪伴是很幸福的。我说是主宰者给李电话大哥的天使在他的身旁。的确，那我想李电话大哥有没有什么话你要对他们说的吗？说真的我有的时候我不是很感性的人啊，对啊，我只是说他们对我的付出我只能一直放在心里面，说出来是有点知道，或许会有加分，可是我有时候我觉得说用我的动作直接的表达会不会是更直接还有平常在生活上的一些的没错口语上面这些动作对他们的一种关心他们会很高兴的没错。那我也希望说在未来的日子里面我们这个关系这个亲情能够一直维系着下去这很重要。一方面我们也希望说因为这样子给其他很多血液损伤的朋友们给他们家庭看看我们日常损伤家庭还是可以维持得很圆满真的为什么要弄出很多的一些悲剧出来不要对不对你看我们知道中国的传统说久病床前无孝子那我发现好像这个好像不存在的感觉在我们的家里面的对。那我想真的是也很感谢的有女儿一直在旁边陪伴着爸爸妈妈还有妈妈跟家人妹妹有时候呢也什么话也不需要多说就是在平常日常生活当中呢哪怕是一句关心的话或者是一个小小的动作贴心的就能够来去关心我们的家人，这就是家人。那另外就是李家大哥那在你这么多年30几年来一路走来，您觉得这句话或者说您的座右铭也好，或者是一直让你向前走的动力，来鼓励我们的听众朋友及像我同样身为脊椎损伤的身障朋友？我自己曾经为了要怎么再去活下去我真的不知道怎么活。为什么？因为过去的种种还是存在脑袋里，我对过去的一直在丢不下，所以才会造成这一大堆的一切的问题。所以我走出来了，所以我从这里面也了解了，有一句话就是说忘记背后努力向前，有个标杆走这就是说前面你的日子还很长你的日子人生都在前面，后面的已经过去了，回头没有用，你只能把过去的当做一个经验前面的还有很多等着你去，不管它是挑战还是享有你一定要面对它，你要活到那个时候你才有可能知道，就也可以说活在当下，活在当下没错这是我劝各位所有的听众朋友们大家能够朝这一方面做了，互相勉励是忘记背后努力向前，朝着标杆走真的过去种种譬如昨日事，今日种种譬如今日生，如何活得精彩，然后付出生命的良人去帮助别人，这真的很重要非常谢谢李电话大哥一直在为我们身上朋友们不断的在做服务。现在李电话大哥已经是顾问了，他带领一整个团队来服务我们更多的朋友是生命的经典，智慧的启发，静心思考人生方向。非常感谢李电话大哥来到我们无障碍录音室的现场，谢谢李电话大哥，非常的高兴今天能有这个机会，谢谢谢谢，那跟我们听众朋友拜拜咯。好，拜拜拜拜。